这绝对是全网最通俗易懂的冰箱制冷原理讲解视频了。看完你就会明白，冰箱里面明明没有不断往外冒的冷气，为什么却能把零下10几度的低温一直维持下去？现在我们就从压缩机到冷凝器、干燥过滤器、毛细管、蒸发器，再到风扇和温控系统，一口气看完冰箱的完整工作原理。很多人以为冰箱里面应该藏着一个类似空调冷风机的东西，不断制造冷气，把食物冻起来。大错特错！其实冰箱并不会凭空制造冷，它真正做的事情是不断把冰箱里面的热量搬到外面，而整个搬运过程的起点就是冰箱底部这个黑色的压缩机，它是一个完全密封的金属罐，内部装着电机和压缩机构。冰箱启动后，电机带动压缩机构不断运动，把从蒸发器回来的低温低压制冷剂气体吸进来，再强行压缩。气体一旦被压缩，压力和温度都会迅速升高，于是原本冰冷的制冷剂就变成了高温高压气体。可新的问题来了，制冷剂已经这么热了，接下来怎么让它重新变冷？这就轮到冷凝器出场了。你看到冰箱背后或者侧壁发热，其实很多时候就是它在工作。高温制冷剂进入一根很长的冷凝管，在里面缓慢流动，同时不断把热量释放给周围空气。所以冰箱工作时，背面或者两侧摸起来会发热，这并不是冰箱坏了，而是它正在把冰箱内部搬出来的热量排到房间里。随着热量不断散掉，制冷剂会从高温气体逐渐冷凝成高压液体。但事情并没有这么简单。现在制冷剂虽然已经降温了，可它的压力依然很高。如果直接把它送进冰箱内部，温度根本降不到我们需要的程度。所以接下来还要经过一个不起眼却非常关键的部件——干燥过滤器。它会拦住管路里的微小杂质，同时吸收残留水分，防止后面那根极细的管子被堵住或者结冰。过滤之后，制冷剂才真正来到整个制冷循环里非常精妙的一步。毛细管，它看起来只是一根又细又长的铜管，内部通道甚至只有毫米级高压液态制冷剂，想从这么狭窄的通道中挤过去，就会遇到巨大的流动阻力。结果就是制冷剂通过毛细管以后，压力突然降低。而真正关键的不是细管本身有多冷，而是它制造出了一个高压区和低压区，让后面的制冷剂能够在很低的温度下迅速沸腾气化。这时候低温低压的制冷剂进入蒸发器，蒸发器就是隐藏在冷冻室内部或者风道后面的那组管路，制冷剂在里面不断蒸发，从液体变成气体。但液体变成气体需要能量，这些能量从哪里来？答案就是冰箱里的热量。食物、空气、抽屉，甚至刚放进去的一瓶饮料，都在不断向蒸发器传递热量。制冷剂把这些热量吸走以后，快速气化，冰箱内部的温度也就一点点降了下来。说简单一点，蒸发器不是在往外放冷，而是在不停吸热。那冷冻室冷下来了，冷藏室又是怎么变冷的？很多风冷冰箱并不会给每个空间都单独安装一套制冷系统，而是利用风扇把蒸发器附近已经降温的空气送进不同风道，再循环到冷藏室和冷冻室。所以你听到冰箱内部偶尔传来风扇转动的声音，实际上就是它在搬运冷空气，让整个箱体温度尽量均匀。完成吸热之后，蒸发器里的制冷剂大部分已经重新变成低压气体，并沿着回气管再次返回压缩机。不过这里还有一个必须解决的问题，压缩机最希望吸进去的是气体。如果大量液态制冷剂直接冲进压缩机构，就可能产生液积，损伤内部零件。所以部分制冷系统会通过储液、气液分离结构，或者足够长的回气管路，让残余液体在进入压缩机之前尽量完全气化，保证回去的主要是气态制冷剂。到这里一整个循环就闭合了。压缩机把低压气体压成高温高压气体，冷凝器负责向外放热，让它变成液体，毛细管负责节流降压，制造低温条件，蒸发器再让制冷剂吸收冰箱内部的热量重新气化，最后回到压缩机开始下一轮循环。只要这个循环不停，冰箱里的热量就会被一趟又一趟搬出去。但冰箱总不能24小时满功率制冷，否则里面迟早冻成冰柜。所以最后还需要温度传感器和控制系统。当冰箱内部温度高于设定值，控制器就让压缩机开始工作。达到目标温度后，普通定频冰箱会让压缩机停止，等温度再次升高后重新启动。而变频冰箱则可以根据温度变化调整压缩机转速，用更低的功率持续维持温度。所以你每次调节冰箱温度，真正改变的并不是冷气大小，而是整个制冷系统什么时候启动、运行多强，什么时候停下来。这就是冰箱真正的工作逻辑。它从来没有制造出一种叫做冷的东西，而是利用制冷剂反复经历压缩、冷凝、节流和蒸发，把冰箱内部的热量不断搬到外面。也正因为如此，你摸到冰箱外壳发热的那一刻，其实正说明里面正在变冷。